靜夜思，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唐詩，譯文：明亮的月光灑在窗戶紙上，好像地上泛起了一層白霜。我抬起頭來，看那天窗外空中的明月，不由得低頭沉思，想起遠方的家鄉。詠鵝，落奔黃，鵝，曲項向天歌。白毛浮綠水，紅掌撥清波。唐詩，譯文：鵝，面向藍天，一群鵝兒伸着彎曲的脖子在歌唱，白色的身體漂浮在碧綠水面，紅紅的腳掌撥動着清清水波。春曉，孟浩然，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唐詩，譯文：春日你貪睡，不知不覺天就亮了，到處可以聽見小鳥的鳴叫聲。回想昨夜的陣陣風雨聲，不知吹落了多少嬌美的春花。憫農其一，李紳。春種一粒粟，秋收萬顆子。四海無閒田，農夫猶餓死。唐詩，譯文：春天播種下一粒種子，到了秋天就可以收穫很多的糧食。天下沒有一塊不被耕作的田，可仍然有種田的農夫餓死。憫農其二，李紳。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誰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唐詩，譯文：盛夏中午，烈日炎炎，農民還在勞作，汗珠滴入泥土。有誰想到，我們碗中的米飯，一粒一粒都是農民辛苦勞動得來的啊！大街和小巷放鞭炮舞龍燈踩高蹺。詠柳，賀知章。碧玉妝成一樹高，萬條垂下綠絲絛。不知細葉誰裁出，二月春風似剪刀。唐詩，譯文：高高的柳樹長滿了嫩綠的新葉，輕垂的柳條像千萬條輕輕飄動的綠色絲帶。不知道這細細的柳葉是誰裁剪出來的？是那2月的春風，它就像一把神奇的剪刀。高高的柳樹像是碧玉堆成，柔美的枝條好似萬千條飄垂的綠絲帶。不知道這綠葉是誰的巧手裁出？2月的春風好像一把靈巧的剪刀。尋隱者不遇，賈島。松下問童子，言師採藥去。只在此山中，雲深不知處。唐詩，譯文：蒼松下詢問年少的學童，他說他的師傅已經去山中採藥了，只知道就在這座大山裏，可山中雲霧繚繞，不知道他的行蹤。登鸛雀樓，黃枝渙，白日依山盡，黃河入海流。欲窮千里目，更上一層樓。唐詩，譯文：站在高樓上，只見夕陽依傍着山巒慢慢沉落，滔滔黃河朝着大海洶湧奔流。想要看到千里之外的風光，那就要再登上更高的一層樓。夜宿山寺，李白。危樓高百尺，手可摘星辰。不敢高聲語，恐驚天上人。唐詩，譯文：山上寺院好似有百丈之高，站在上邊彷彿都能摘下星辰。不敢高聲說話，唯恐驚動了天上的仙人。綠柴，王維。空山不見人，但聞人語響。返景入深林，復照青苔上。唐詩，譯文：幽靜的山谷裏看不見人，只聽到人說話的聲音。落日餘光映入了森林，又照在幽暗處的青苔上。早發白帝城，李白。朝辭白帝彩雲間，千里江陵一日還。兩岸猿聲啼不住，輕舟已過萬重山。唐詩，譯文：清晨，我告別高入雲霄的白帝城，江陵遠在千里，船行只1日時間。
兩岸猿聲還在耳邊不停地回盪，輕快的小舟已駛過萬重青山。清晨，我告別高入雲霄的白帝城江陵遠在千里，船行只一日時間。兩岸猿聲還在耳邊不停地啼叫，不知不覺，輕舟已穿過萬重青山。回鄉偶書其一，賀知章。少小離家老大回，鄉音無改鬢無衰。兒童相見不相識，笑問客從何處來。唐詩，譯文。年少時離鄉，老年才歸家。我的鄉音雖未改變，但鬢角的毛髮卻已經疏落。家鄉的兒童們看見我，沒有一個認識我，他們笑着詢問我：你是從哪裡來的啊？回鄉偶書其二，賀知章。離別家鄉歲月多，近來人事半消磨。唯有門前鏡湖水，春風不改舊時波。唐詩，譯文。我離別家鄉的時間實在已經是很長久了，回家後才感覺到家鄉的人事變遷實在是太大了。只有門前那鏡湖的碧水，在春風吹拂下泛起一圈一圈的波紋，還和50多年前一模一樣。好運永遠在身邊繞。絕句，杜甫。兩個黃鸝鳴翠柳，一行白鷺上青天。窗含西嶺千秋雪，門泊東吳萬里船。唐詩，譯文。兩隻黃鸝在翠綠的柳樹間鳴叫，一行白鷺直衝向蔚藍的天空。坐在窗前可以看見西嶺千年不化的積雪，門前停泊着自萬里外的東吳遠行而來的船隻。賦得古原草送別，節選。白居易。離離原上草，一歲一枯榮。野火燒不盡，春風吹又生。唐詩，譯文。原野上長滿茂盛的青草，每年秋冬枯黃春來草色濃。野火無法燒盡滿地的野草，春風吹來大地又是綠茸茸。多少的春天空拋棄，江雪柳中原。千山鳥飛絕，萬徑人蹤滅。孤舟蓑笠翁，獨釣寒江雪。唐詩，譯文。所有的山上，飛鳥的身影已經絕跡，所有道路都不見人的蹤跡。江面孤舟上，一位披戴着蓑笠的老翁，獨自在漫天風雪中垂釣。登樂遊原，李商隱。向晚意不適，驅車登古原。夕陽無限好，只是近黃昏。唐詩，譯文。傍晚時分我心情不太好，獨自驅車登上了樂遊原。這夕陽晚景的確十分美好，只不過已是黃昏。9月9日憶山東兄弟，王維。獨在異鄉為異客，每逢佳節倍思親。遙知兄弟登高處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唐詩，譯文。一個人獨自在他鄉作客，每逢節日加倍思念遠方的親人。遙想兄弟們今日登高望遠時，頭上插滿茱萸，只少我一人。小兒垂釣，胡令能。蓬頭稚子學誰論？側坐每台草影新。路人借問遙招手，怕得魚驚不應人。唐詩，譯文。一個頭髮蓬亂、面孔清嫩的小孩在河邊學釣魚，側身坐在青苔上，綠草遮影着他的身影。聽到有過路的人問路，遠遠地擺了擺手，不敢回應路人，生怕驚動了魚兒。登幽州台歌，陳子昂。前不見古人，後不見來者。念天地之悠悠，獨愴然而涕下。唐詩，譯文。往前不見古代禮賢下士的聖君，向後不見後世求才的明君。想到只有那蒼茫天地悠悠無限，自己止不住滿懷悲傷，熱淚紛紛。望廬山瀑布，
李白，日照香爐生紫煙，遙看瀑布掛前川。飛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銀河落九天。唐詩，譯文，香爐風在陽光的照射下生起紫色煙霞，從遠處看去瀑布好似白色緞綢懸掛山前。高崖上飛騰直落的瀑布好像有幾千尺，讓人懷疑是銀河從天上射落到人間。清明，杜牧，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欲斷魂。借問酒家何處有？牧童遙指杏花村。唐詩，譯文，江南清明時節細雨紛紛飄灑，路上羈旅行人個個落魄斷魂。詢問當地之人何處買酒消愁，牧童笑而不答，指了指杏花深處的村莊。泊秦淮，杜牧，煙籠寒水月籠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。商女不知亡國恨，隔江猶唱後庭花。唐詩，譯文，迷離月色和輕煙籠罩着寒水白沙，夜晚船隻停泊在秦淮河邊靠近岸上的酒家。賣唱的歌女不知道什麼是亡國之恨，隔着江水仍在高唱着玉樹後庭花。照鏡見白髮，張九齡，宿昔青雲志，蹉跎白髮年。誰知明鏡裏，形影自相連。唐詩，譯文，以前做宰相時，報效國家，日理萬機，志向遠大。現在做了長史，無事可做，蹉跎歲月，虛度華年。誰知道照鏡子時，才看到自己頭髮白了，老了。我深深感到孤獨，只是自己的形體與影子相連。劍客，賈島，10年磨一劍，相印未曾試。今日把示君，誰有不平事？唐詩，譯文，10年磨成一劍，劍印寒光閃爍，只是還未試過鋒芒。如今將它取出，給你一看，誰有冤屈不平的事？楓橋夜泊，張繼，月落烏啼霜滿天，江楓漁火對愁眠。姑蘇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鐘聲到客船。唐詩，譯文，月亮已落下烏鴉啼叫寒氣滿天，面對江邊楓樹與船上漁火，我憂愁難眠。姑蘇城外那寒山古寺，半夜裏敲響的鐘聲傳到了我乘坐的客船。赤壁，杜牧，折戟沉沙鐵未銷，自將磨洗認前朝。東風不與周郎便，同着春心鎖二喬。唐詩，譯文，赤壁的泥沙中，埋着一枚未受盡的斷戟，自己磨洗後發現這是當年赤壁之戰的遺留之物。倘若不是東風給周瑜以方便，結局恐怕是曹操取勝，二喬被關進銅雀台了。遊子吟，孟郊，慈母手中線，遊子身上衣。臨行密密縫，意恐遲遲歸。誰言寸草心，報得三春暉。唐詩，譯文，慈祥的母親手裏把着針線，為即將遠遊的孩子趕製新衣。臨行前一針針密密地縫綴，怕兒子回來得晚衣服破損。誰說像小草那樣微弱的孝心，能報答得了像春暉抱澤的慈母恩情？山行，杜牧，遠上寒山石徑斜，白雲生處有人家。停車坐愛楓林晚，霜葉紅於二月花。唐詩，譯文，針秋時節，沿着遠處的石子鋪成的傾斜小路上山，在那生出白雲的地方，居然還有幾戶人家。停下馬車是因為喜愛深秋楓林的晚景，經過深秋寒霜的楓葉，比2月的春花還要紅。聽彈琴，劉長卿，007弦上，靜聽從風寒。
古調須自愛，今人多不蛋。唐詩，譯文，七弦琴彈奏的聲音清冽，曲調悠揚起伏，琴聲凄清好似風入叢林。我雖然很喜愛這首古時的曲調，但在今天人們大多已不去彈奏了。為什麼今年更甜蜜？登科後，孟郊，昔日厄促不足誇，今朝放蕩思無涯。春風得意馬蹄疾，一日看盡長安花。唐詩，譯文，以往不如意的處境再也不足一提，今日及第令人神采飛揚，興致高漲，迎着浩蕩春風得意地縱馬奔馳，就好像一天就可以看完長安似錦的繁華。黃鶴樓送孟浩然之廣陵，李白。故人西辭黃鶴樓，煙花三月下揚州。孤帆遠影碧空盡，唯見蔣江天際流。唐詩，譯文，有人在黃鶴樓與我辭別，在柳絮如煙，繁花似錦的陽春三月去揚州遠遊。孤船帆影漸漸消失在碧空盡頭，只看見滾滾長江向天際奔流。暮江吟，白居易，一道殘陽鋪水中，半江瑟瑟半江紅。可憐9月初3夜，露似珍珠月似弓。唐詩，譯文，殘陽倒影在江面上，霞光灑下，波光粼粼，江水一半呈現出深深的碧色，一半呈現出紅色。最可愛的是那9月初3之夜，露珠似火火珍珠，朗朗新月盈如彎弓。相思，王維，紅豆生南國，春來發幾枝，願君多采擷，此物最相思。唐詩，譯文，紅豆生長在陽光明媚的南方，每逢春天不知長多少新枝。希望思念的人兒多多採摘，因為它最能寄託相思之情。月下獨酌，節選，李白。花間一壺酒，獨酌無相親。舉杯邀明月，對影成三人。唐詩，譯文，在花叢中擺上一壺美酒，我自斟自飲，身邊沒有一個親友。舉杯向天，邀請明月，與我的影子相對，變成了三人。明月嘅不能理解開懷暢飲之樂，影子也只能默默地跟隨在我的左右。做生意，鈔票娃娃進口袋，鳥鳴間。王維，人閒桂花落，夜靜春山空。月出驚山鳥，時鳴春澗中。唐詩，譯文，寂靜的山谷中，只有春桂花在無聲地飄落，寧靜的夜色中春山一片空寂。月亮升起，月光照耀大地時，驚動了山中棲鳥，在春天的溪澗裏不時地鳴叫。易水送別，樂奔黃，此地別燕丹，壯士發衝冠。昔時人已沒，今日水猶寒。唐詩，譯文，在這個地方荊軻告別燕太子丹，壯士悲歌壯氣，怒髮衝冠。昔日的英豪人已經長逝，今天的易水還是那樣的寒冷。黃鶴樓，崔顥，昔人已乘黃鶴去，此地空餘黃鶴樓。黃鶴一去不復返，白雲千載空悠悠。晴川歷歷漢陽樹，芳草萋萋鸚鵡洲。日暮鄉關何處是？煙波江上使人愁。唐詩，譯文，過去的先人已經駕着黃鶴飛走了，只留下空蕩蕩的黃鶴樓。黃鶴一去再也沒有回來，千百年來只看見白雲在天上飄飄蕩蕩。陽光照耀下的漢陽樹木清晰可見，更能看清芳草繁茂的鸚鵡洲。暮色漸漸漫起，那裡是我的家鄉，江面煙波渺渺，讓人更生煩愁。聞官軍收河南河北，杜甫。劍外忽傳收薊筆，
初聞涕淚滿衣裳，卻看妻子愁何在，萬卷詩書喜欲狂。白日放歌須縱酒，青春作伴好還鄉。即從巴峽穿巫峽，便下襄陽向洛陽。唐詩，譯文：劍外忽然傳來收繼北的消息，剛剛聽到時涕淚滿衣裳。回頭看妻子和孩子，那還有一點的憂傷。胡亂地捲起詩書，因喜若狂。日光照耀，放聲高歌，痛飲美酒，趁着明媚春光，與妻兒一同返回家鄉。斟想着就從巴峽穿過巫峽，經過了襄陽後，又直奔洛陽。渡漢江，宋之問，嶺外音書斷，經冬復歷春。近鄉情更怯，不敢問來人。唐詩，譯文：客居嶺外，與家裏音訊斷絕，經過了冬天，又到了春天。離故鄉越近，心中越膽怯，不敢詢問從家那邊過來的人。大林子桃花，白居易。人間四月芳菲盡，山自桃花始盛開。長恨春歸無覓處，不知轉入此中來。唐詩，譯文：4月正是平地上百花凋零殆盡的時候，高山古寺中的桃花才剛剛盛放。我常為春光逝去無處尋覓而惋惜，卻不知它已經轉到這裏來。賈生，李商隱，孫室求賢訪俗臣，賈生才調更無倫。可憐夜半虛前夕，不問蒼生問鬼神。唐詩，譯文：漢文帝求賢在未央宮前殿召見被貶的臣子，賈誼的政治才能無人能比。可惜文帝半夜移室靠近賈誼聽講，不問百姓生機，只問起鬼神之事。獨坐敬亭山，李白。眾鳥高飛盡，孤雲獨去閒。相看兩不厭，只有敬亭山。唐詩，譯文：山中群鳥一指指高飛遠去，天空中的最後一片白雲也悠然飄走。敬亭山和我對視着，誰都看不夠，看不厭，看來理解我的只有這敬亭山了。烏衣巷，樓宇石，朱雀橋邊野草花。烏衣巷口夕陽斜，舊時王謝堂前燕，飛入尋常百姓家。唐詩，譯文：朱雀橋邊冷落荒涼，野草開出了花。烏衣巷口斷壁殘垣，正是夕陽斜掛。當年王導、謝安檐下的燕子，如今已飛進尋常百姓家中。逢雪宿芙蓉山主人，劉長卿。日暮蒼山遠，天寒白屋貧。柴門聞犬吠，風雪夜歸人。唐詩，譯文：當暮色降臨山蒼茫的時候，就越來越覺得路途遙遠。當天氣越寒冷，茅草屋顯得更加孤零零。柴門外忽傳來犬吠聲聲，原來是有人冒着風雪歸家門。涼州詞，王之渙。黃河遠上白雲間，一片孤城萬仞山。羌笛何須怨楊柳，春風不到玉門關。唐詩，譯文：黃河好像從白雲間奔流而來，玉門關孤獨地聳峙在高山中。何必用羌笛吹起那哀怨的楊柳曲去埋怨春光遲遲不來呢？原來玉門關一帶春風是吹不到的啊！一把門胎合一滾滾來，嘿，偏巧生個雙胞胎。題詩後，賈島。兩句三年得，一吟雙淚流。知音如不想，歸我故山秋。唐詩，譯文：這兩句詩我構思多年才得來，一讀起來禁不住兩行熱淚流出來。了解我思想情感的好朋友，如果不欣賞這兩句詩，我將引即故，已到殘年，再不作詩了。採蓮曲，王昌齡。荷葉羅裙一色裁，
芙蓉向臉兩邊開，亂入池中看不見，聞歌始覺有人來。唐詩，譯文：采蓮少女的綠羅裙融入到田田荷葉中，彷彿一色，少女的臉龐掩映在盛開的荷花間，相互映照。混入蓮池中不見了蹤影，聽到歌聲四起才覺察到有人前來。望洞庭，樓宇石，湖光秋月兩相和，潭面無風鏡未磨。遙望洞庭山水翠，白銀盤裏一青螺。唐詩，譯文：洞庭湖水色與月光互相輝映，湖面風平浪靜，猶如未磨的銅鏡。皓月銀輝之下，青翠的君山與清澈的洞庭水渾然一體，望去如同一紙雕鏤透剔的銀盤裏，放了一顆小巧玲瓏的青螺。將赴吳興登樂遊原，杜牧。征時有味是無能，閒愛孤雲靜愛僧。欲把一揮江海去，樂遊原上望超陵。唐詩，譯文：天下太平之時，像我這般無大才的過得很有興味，閒時喜歡如孤雲般逍遙遊閒，靜時就如老僧的靜空恬淡。我將手持符節，遠去江海，臨去之前，到樂遊原上去西望那位文治武功煊赫一時的明君唐太宗的陵墓。詠月，李見書。昨夜圓非今夜圓，卻疑圓處減嬋娟。一年12度圓缺，能得幾多時少年。唐詩，譯文：昨夜的圓月不是今夜的圓月，真的懷疑這圓月是否一如既往的美好。在這一年的12個月中，月圓又月缺，但是人的一生當中，真正的青春時光又有多少呢？雨過山川，黃建，與你雞鳴一兩家，竹溪村路板橋斜，虎姑相喚欲蠶去，閒着中庭梔子花。唐詩，譯文：雨中傳來雞鳴，山村裏依稀一兩戶人家。小溪夾岸綠竹蒼翠，窄窄板橋連接着一線山路。婆媳相互呼喚一起去育蠶選種，那庭院中間的梔子花獨自開放無人欣賞。離思，元稹。曾經滄海難為水，除卻巫山不是雲。取次花叢懶回顧，半緣修道半緣君。唐詩，譯文：經歷過波瀾壯闊的大海，別處的水再也不值得一觀。陶醉過巫山的雲雨的夢幻，別處的風景就不稱之為雲雨了。即使身處萬花叢中，我也懶得回頭顧盼。這緣由，一半是因為修道人的清心寡欲，一半是因為曾經擁有過的你。過華清宮，杜牧。長安回望瘦成堆，山頂千門次第開。一騎紅塵妃子笑，無人知是荔枝來。唐詩，譯文：在長安回頭遠望離山，遠如一堆堆錦繡。山頂上華清宮千重門依次打開，一騎遲來煙塵滾滾，妃子歡心一笑，無人知道是南方送了荔枝鮮果來。題烏江亭，杜牧。勝敗兵家事不期，包收引此事難移。江東子弟多才俊，捲土重來未可知。唐詩，譯文：勝敗乃是兵家常事，難以事前預料。能夠忍受失敗和恥辱的才是真正男兒。江東子弟大多是才能出眾的人，若能重整旗鼓捲土殺回，楚漢相爭，誰輸誰贏還很難說。涼州詞，黃漢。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飲琵琶馬上催。醉臥沙場君莫笑，古來征戰幾人回。唐詩，譯文：酒筵上甘醇的葡萄美酒盛滿在夜光杯之中，正要暢飲時，馬上琵琶也聲聲響起，彷彿催人出征。如果醉臥在沙場上，
也請你不要笑話。古來外出打仗的能有幾人返回家鄉？